美国有关法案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，严重违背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粗暴干涉中国内政。美方执意将其签署惩罚，中方对此强烈不满，坚决反对。台湾问题是中国内政，一个中国原则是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根据联合国大会和世界卫生大会相关决议，中国台湾地区参与世卫组织活动必须按照一个中国原则来处理。中国中央政府高度重视台湾同胞的健康福祉，在符合一个中国原则前提下，已对台湾地区参与全球卫生事务做出妥善安排。我们敦促美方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，遵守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慎重妥善处理涉台问题，不得利用该法案帮助台湾拓展所谓国际空间，否则将进一步损害中美关系与台海和平稳定。